好，明老师，刚刚正浩讲到，拜习两人各自有各自连任的内部矛盾跟政治的压力。那以中国内部来讲，这两天传出来要审萧建华，萧建华是江系的大账房，这背后当然是另外新的一轮政治斗争的开始。然后呢，在香港呢，外界也非常关心观察，这一次，习近平访问香港，不但这一个弄了自己的红旗坐车防弹、防核、防各式各样的暗杀，而且外界追踪关心他恐怕内部真的有一个很大的不安全感。应该是了，这事情我们说了好几年了，现在大家看得越来越清楚。早几年我们讲的时候，大家都不相信，我们说，这个有反对习近平有哪些人啊，哪几波，写的什么方面，大家不相信。那现在越来越明朗了。从习近平这次访问香港，正好刚才也提到他的很多动作的细节现在流出来呢，都证实了他的这个担心。譬如说你讲到的这个旋风式的访问香港啊，当天来回啦，然后不过夜啦，不吃饭啦，然后行程非常匆促啦，基本上不接触群众。所以你可以看到呢，场面相对来说非常冷清，跟过去呢安排呢排场呢完全不一样。那媒体上就形容说他这次访问香港呢紧张兮兮，很有道理啊。那第一个当然是怕得病，这我们也理解。第二呢，真的是怕政治动乱，这政治动乱比较复杂，我们等会慢慢说。这个动乱呢，既可能对习近平来说，对中共来说，既可能在香港发生，也可能在大陆发生。过去我们一直在节目上讲，中共的斗争呢，底线非常低，手段非常残酷。明的斗那都算了。各位看到每一次。就现在大家慢慢新闻可以看到，我们从前两年就开始跟大家预测，这大概从去年开始已经陆续看到啊，政法系统被整肃，军队系统被换人，然后各个地方31个 省委书记也要调来调去，但是呢可能还没到最后，到最后的一段时间你还会看到一些更离奇古怪的事情出来。当然最夸张的大概就是应该是暗杀啊，你说杀习近平本人了，或者杀其他人都完全有可能。那有人会讲了，那别的国家政治斗争也搞暗杀，是我常常讲，台湾斗争呢，也政治斗争呢，也会动枪，但通常呢，我们都是半夜打什么地方呢？打这个选举服务处，打铁门，打铁窗，打留几个弹孔，很少直接打到本人身上，有但非常非常少。但对中共来说，这种事情呢，司空见惯，不但打本人，打全家，而且最后是斩草除根。所以逼到很多中共官员呢，各位仔细看一下，大陆自己都有统计，他们自己搞出名字叫裸官，也就是太不相信国内的政治风气了，最后把家人慢慢一个个抛出去，然后呢一个人在那边当官，当官的目的干什么呢？就继续捞钱，然后去养活外面的这些家人。国家不就是这样子吗？很多家庭都是如此啊。那么大家又讲了，这种政变暗杀在中共党内真的这么常见吗？是非常常见。1949年以前我们都不去说它了，1949年以后的案例呢就多得不得了。别的我们不要说了哈，我们先不说出国的部分，我们就说毛泽东。大家觉得说毛泽东权倾天下，这个应该没问题了。在别的不说，光是在文化大革命他就碰过兵变，当时就叫武汉兵变。武汉军区司令员陈再道，外界流传说法是他发动兵谏，叫做兵谏，但不一定，你改个字就叫兵变。他的对象呢，反正现在传说有两个版本，一个版本是抓周恩来，一个版本是抓毛泽东。当然外这个中共始终不肯证实这件事情，但是武汉兵变却是事实。好，这第一个。第二是周恩来。周恩来的故事非常多，我们就讲两个好了。第一个是他有一次坐飞机出去，经过昆明，本来在昆明是不停的，就后来硬是被拦下来停下来了。他当时非常生气，下了飞机之后就直接找到这个昆明军区这个军区的这个政委叫谭甫仁，他就问他说，你为什么把我拦下来？谭甫仁说，我拿一份电报给你看。一拿出来呢，中央军委的电报，上面签名呢署名，一个叫毛泽东，一个叫林彪。命令想什么呢？把这架飞机打下来。命令是叫他把这个周恩来飞机打下来。谭甫仁知道飞机上有谁，他不敢打，他拿到了这命令，但不晓得怎么办。最后呢，他硬是把飞机拦下来，
听说周恩来握着这个谭夫人手说，夫人同志，谢谢你救了我的命。但谭夫人故事没这样结束。没过几天呢，谭夫人家里呢有人闯进来，太太去开门，在门口一阵乱枪打死，谭夫人在后面从睡房出来，穿着睡衣，一面穿睡衣一面拿枪出来乱枪打死。谭夫人是军区的政委，这么大一个人物就打死在家里面。后来又传出消息，当天晚上军区的这边发这个通知说，如果晚上有任何动静，大家不许动，你们乖乖睡觉，表明说有人杀他，也就是谭夫人 要受命要杀周恩来，没有杀，就谭夫人被杀。好，这是周恩来的第一个故事。周恩来的第二个故事呢，讲起来就很荒唐了。中共这些大官呢，他的这个卫生保健呢是有专人照顾的，他们有谁谁谁谁谁，然后有个特别小组来照顾。大家去读一些这传记呢，就看得很清楚了。毛泽东呢，在很后期的时候出了一个很奇怪的命令，就是这个常委以上的人，然后这个军队里面什么层级上的人，看病去医院要得到我毛泽东同意。所以我签了字，你们才去看病，开刀动手术更是如此。周恩来晚年呢，得了这个前列腺癌、射会腺癌，西医看完之后说情况不严重，那只要开刀就解决了，报上去，毛泽东迟迟没有批，也就是我不同意你开刀，但是呢，我又没有表态，又没有说你不可以开刀，但也没有说你可以去送医，那最后怎么办？最后就找了中医来，用中药慢慢吊的命，也就是你不能开刀，那拖到死。所以这个不是暗杀，但它是一个明的这样慢慢把你折磨死的一个案例。这第二个人，林彪的故事各位很清楚了。那么官方的版本呢，是三叉戟客机掉下来，按照苏联给的版本是三叉戟客机的尾部有个飞弹击破了洞，所以飞机上掉下来。那林彪死了之后，全家这个除了他的告密的豆豆没有死之外，然后后来被抓起来也疯掉了，那其他人都死了。林彪下去之后呢，四个大将黄永胜、吴法宪、邱会作、李作鹏先后被抓被审，所以呢也全部清了。清完之后，毛泽东去世啊，看起来是华国锋当政，然后四人帮的夺权。华国锋跟四人帮的斗争非常激烈，斗到最后呢，四人帮就准备动手。华国锋也知道这件事情，所以华国锋后来就会去找叶剑英。叶剑英是毛泽东留下的监军，是十大元帅之一。就商量半天说，那我们得先动手，因为我们不先动手了，那他们也准备差不多了。最后在十月六号呢，就宣布啊，咱们来这个中南海讨论一下，讨论什么问题呢？讨论出版《毛泽东选集》第五卷的事情。啊，大家去了，去了门口，这些人都在警卫的，四人帮都在警卫了。到了门口之后，照规矩，警卫都得留下来，然后枪留下来，进去之后就全抓了。那华国锋后来讲，幸亏我先下手，不是我先下手，那就他们先下手了。四人帮在上海留了第二支部队，为首人叫马天水，这个故事大家也很清楚了。那么就在这个前后呢，在四人帮倒台前三个月，在整整三个月，1976年7月7号，福州军区司令员叫皮定均，皮定均呢坐直升机出去说啊，官方说法，皮定均搭直升机出去视察这个战区，然后看到东山岛附近啊飞机摔下来，但是呢，一般江湖的说法啊都是政治斗争暗杀，但细节我们完全不知道。好，那华国锋把这个四人帮抓了，看起来是高枕无忧呢？没有，因为很快的压力就来了，无数的老干部写信给华国锋说，这个主席年富力强，但是呢，是不是有一个有经验人帮助你？我们大家强烈恳求主席，是不是把邓小平呢释放回来，官复原职？好，最后呢，华国锋挡不住压力，邓小平回来了。邓小平回来第二天就动手斗争华国锋，题目呢非常有趣，题目就是你华国锋不是打四人帮吗？你出了三大本书，说揭批四人帮的各种丑陋罪行吗？邓小平下令这三本书废掉，我再出一套文件也来揭批四人帮，你出文件揭批四人帮，你打我邓小平，我邓小平出文件了揭批四人帮，打你华国锋。两年半把华国锋打下去。华国锋是政治斗争当中运气非常好的，没有死也没有软禁的人，为什么？
他软弱，他彻底投降。所以邓小平说这个人没有威胁，那让他活命。1987年邓小平罢黜胡耀邦，1989年邓小平罢黜赵紫阳，先后都做了军队的准备，也就是提防军中有人要做效忠你，然后来搞鬼。那么也就是中共的政治斗争了，从来没有把枪杆子排除在外。所以我们就跟大家讲，在政治斗争当中，看军队的动向，看警察的动向是非常关键的。2012年的薄熙来事件，2017年的孙政才事件都类似情况。习近平上台本身呢，也不是一帆风顺呢。过去我们跟大家讲过，刚刚讲的薄熙来跟王立军事件，王立军逃到美国这个成都领事馆呢，去给我们个预警，所以当时我们就联合就判断，我们说薄熙来会倒台，然后我们就做了一系列这个预测，都对了。我们唯一不知道的就是那几天到底发生什么事。当然我们朋友从北京传消息出来，也传了画面给我们看，那么他们也跑了这个真的骑脚踏车在北京的几条街上跑，连夜告诉我们说哪几条街封了，然后说哪边出现装甲车了，什么车什么车，然后出现大规模的武警，最后呢发生着枪战。听说是这样，周永康呢有几个目的，他用他政法委书记的身份调动了武警。你说政法委身份为什么会调动武警？因为当时武警是双线指挥，一线呢是军委指挥，一线呢是这个政法委可以指挥。政法委可以指挥多少武警呢？2999人，也就是不到3000人，动3000人要报这个军委，动到2999人，政法委可以动，所以周永康用的权力动了武警。两个目标，一个目标呢是行刺温家宝。一个目标呢说是抓徐明，细节我不多说了。另外说吧，就是想杀习近平，那么也就是他想要去扶植这个薄熙来，想把习近平干掉。那反正我们知道，就是武警最后跟解放军呢是正在街上搏火，最后武警被38军镇压，那双方打得不可开交。那后来我们看见就是武警的高官呢全部被洗掉，中央警卫局卫戍司呢也全部洗掉，所以过程非常惨烈。习近平上台之后这个事情呢我们就不多说了。那我们现在回到香港的问题上来看，所以前面说了这么多事情，大家可以很清楚看见中共斗争的底线非常低。习近平到香港这个去这么走一趟了，他的担心呢不是没有理由的。他搞了这么多年反贪腐，动了多少人的利益，然后抓了钱袋子，就像你刚刚前面讲的肖建华那个例子，得罪多少人，动了吴晓辉得罪了多少人。那现在呢他想连任第三任第四任，打破了中共从这个改革开放以来的规矩，有多少人看不过去。所以我们一直跟大家讲，中共的一党专政政治斗争非常可怕。我们不是说民主政治没有政治斗争，只是民主政治的斗争呢比较制度化，这是民主优于专制的一个最根本的地方。好，我们稍后回来。